这款百家乐牌区，它可以提前知道牌的结果，也可以改变牌的结果。现在我们按顺序放入牌区。这一把是行赢，然后我把它改成庄赢。那这一张本来是3的，现在变成4了。庄赢。这一把是庄赢，我把它改成和局。这一张本来是9的，现在变成10。然后7点和局。这一把是庄赢，不改的话，3庄赢4点赢。然后下一把是行赢4。行家8点赢。